小兰，马上要下雨了，赶紧来修这个车。我启动你听一下是什么声音？我感觉是没有钢压，应该是正时皮带断了。那这个车就交给你了。我已经很久没有修面包车了，在我以前上班那里每天都是修面包车，所以我对面包车还是很有经验的。现在我就给他把正时皮带拆掉看一下。这个档位板可以不用拆，但是拆掉会更方便一点。然后把空调和发电机的皮带拆掉，用螺丝刀撬一下，皮带就能拿出来了。马上要下雨了，赶紧把车推上举升机。现在需要把这2个皮带轮拆掉，拆的时候要用撬棍把飞轮卡住，这个需要2个人配合。把皮带轮拿掉，真的是正时皮带断了，盒子拿掉看一下。这根皮带之所以会断，那是因为该换的时候没有及时更换，等会给它换一根新的就可以了。